法国媒体斗大标题写着世卫组织必须和台湾充分合作，内文更写道，因为台湾在这次武汉肺炎疫情处理得相当好，现在世卫组织需要台湾，就像台湾需要世卫组织一样。大篇幅报道正是因为有一群当地的台湾学生在背后发起联署，助攻台湾加入 WHO， 把就是台湾的声音带到海外，我觉得也是希望把就是国际的声音带回就是台湾，台湾的防疫表现加上就是他们对于台湾应该要可以加入国际组织的这个理念，所以就让他们就没有什么需要考虑的。成功的防疫措施备受国际肯定，也让联署人数不断增加。包括法国已经有72位国会议员，另外加上美国、日本以及台湾的国会议员也加入联署，总人数已经超过230人。毕竟这时候正是让世界看见台湾的最好时机。我们要加入的并不是世卫，我们要加入的是世界，这是台湾能量最高的一个时候。现在可以是世界卫生组织，那未来为什么不可以是联合国？不单只是在网络上串联台湾留学生，更将把这些声音直接带进预计5月份登场的世界卫生大会，寄给 WHO， 告诉他现在已经有这么多人在发出这个声音，你势必要对我们做出回应。现在联署网站也已经推出11国语言，让更多人加入联署，不只要把台湾经验分享给全世界，更要告诉国际台湾 can help。三立全黄大鹏周凯台北报道。